想的。所以默认第二件你出了没用，除非对面是傻的跟你站路，对面不带跑的，能懂这个意思吧？四鸟开，现在打一输三，对面打野谁啊？对面打野剑圣。我的发，有玩武器不会打剑圣的没有？直播间现在240个人，有没有人玩武器不会打剑圣的？啊，把小手给我举高了，有没有？还有没有？没有了吧？我的妈，还有！我的妈，柯代表上去先给他一榔头。柯代表上去给他一榔头，狗狗玩武器还不会打剑圣，还打不过剑圣的，我家人先上去给他一榔头，受不了了，哥们受不了了，我操！剑圣在这里漏了，从这边先卡视野，等他过来，知道吧？不要直接上，直接上的话他就跑了，打草惊蛇的嘛，对不对？这时候再靠过来，先 A，OK， 等他双刀的时候再开 E，Q E 直接杀掉。第一时间不要入蓝，知道吧？第一时间不要入蓝。A 一下，冲接交，这里再丢一个。OK， 这里蹲一下。A 一下 ，W 一下 ，A 一下 ，Q 一下 ，A 一下，把他打断 ，A 一下，闪过来 ，A，W 一下 ，A 一下 ，A 一下，开一技能挡双刀，这一点很重要。云主打断他的 W。OK， 从这个位置炸开，被控倒了一下，没事，无所谓。从这个位置再 Q 拉开，怎么说？舒服的一匹，没有任何的难度。他蓝还被抢了。严阵以待。哎，我方上路防御塔正在阵法。守一下蓝区。好稳健，稳健的一匹。先把蓝区收了，什么段位？钻石翡翠不是什么高分段，但用来做教学还是绰绰有余的。上河蟹。武器应该在什么时候开大，这个就你自己去把控了，我一句话讲不清楚的。参照往这边打。哼，跑挺快，我就不信你不来的，好吧。不要着急追，是杀不掉的，因为他有个 Q， 知道吧。先把他的野区收掉，这才是重中之重。收掉 ，OK， 帮助队友再推一层塔皮，我们有爆破。龙王也加强了，跟他比划比划，那不刚杀一个遍吗？刚不是杀了一遍龙王了？一、二、三、四，一、二、三，拉开。好帅了。熟悉我的托 ，A W A 一下 ，A 一下 ，OK， 先别打他了，打兵。想杀我吗？感觉不好杀他，有点肉他，算了，不杀了。没想到耀光，小木锤做出来，拿个红 buff。哦，可以，对面剑圣还是会玩的，偷了一个红 buff， 聪明机智，注意危险，他的蓝应该再刷啊，还没动，那我们直接收掉。直接杀，根本不给你跑的机会，收先收小龙再拿先锋。看招，好卡，
直播间有卡的吗？有卡的兄弟们扣个一，不卡的兄弟们扣个二，看一下这会儿是我的问题还是说这个兄弟的问题，好吧？直播间卡不卡？你们看我直播卡不卡？卡的扣一，不卡的扣二。不卡。不卡吧？不卡。有卡的，有不卡的。你们卡的，你们有卡的，那个右下角三个点，点开调一下清晰度。你们调了清晰度之后再卡，你们再跟我讲，好吧？你们可能是那个清晰度调太高了，网速不太好，知道吧？你们调整一下。或者是，这个鬼，还有点狗。有必要来这个吗？是包二是吧？帮忙推一手中塔，这个先锋不用放。这突破短到哪里哦？嗯，然后再去收对面红区。两个人看到了。剑圣也把我的红区收了，应该。直接跳脸，开 E， 等他交 Q， 不交直接杀。OK， 再往这边靠，给队友发个信号。先找龙王 ，A E W A A， 人头给队友，他的 Q 放直接上，惩戒减速，一棍，跪下。再把先锋扔到下路，吃下路塔皮。直播线就不打了，给队友吃。注意危险！再把红区收了，回家做两件装备。注意危险！为什么不去下路吃塔皮？吃啊，吃！怎么可能不吃？那你要讲究一个顺序的嘛，对不对？那你要刚才直接去下路吃塔皮，然后再去上路吃红区，来得及吗？来不及，兄弟，来不及一点儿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干嘛不直接吃？吃完之后，然后再顺势打下来，多舒服的嘛！回家我做两件装备，是不是？三项青龙刀，多得，是不是？现在是八分钟，八分钟8200块，对面怎么玩？没得玩。武器的伤害组成部分 ，W 的重击和大招第三下的被动，主要靠这两个去打的。塔皮什么时候消失？塔皮消失的话是在七分半，七分半的话塔皮消失。严阵以待。回家搞批发，讲究顺序，等于我都要。小孩子才做选择，这个位置不是很好入。先 A 兵野两弹开一技能 ，Q E A W 直接往这边拉，不要被他控到。OK。OK， 他的 Q 交了 ，A 一下 W 开 E。A 一下 Q 这里 A W 升级一棍子，别急，先往这边拉，看怎么说，有说法，开个一技能 Q E A W 一棍子。OK， 这样出前两件是不是就没有回复装备了？前两件就没有回复装备，第三件的话呢，峡谷做出来就有回复了。严阵以大招的被动和第三下。大招的被动可以和 W 重叠吗？可以重叠。大招的被动和 W 是能重叠的。回家，等一下，还能补一波，还能补一波。因为这波塔这波兵线吃完，再吃他一个蛤蟆的话，也差不多钱了，还会差一点，看能不能有意外之财喽。武器是不是要改版了？不用改了。W 仔细讲讲 ，W 就是重击，就是重击。这有什么好讲的？又咚。OK， 拿小龙，拿完回家补装备。大招被动自己数吗？啊，可以自己数。最好是知道自己第几下是重击。如果说你分不清的话，有点问题。A W 成绩，哎，等一下，
我压你的母牛，怎么这个东西不讲道理的？他就直接插进来了，我操，好没礼貌啊！蛮荒，等一下这个盖伦要被我猛猛干，好吧？猛猛搞他！来，先把野区收掉，迈着自信而矫健的步伐。哎呀，我 buff 走太慢了。你感觉盖伦不怎么怕武器，这个是的，盖伦不怎么怕武器。盖伦的主要输出，好的，谢谢。盖伦的主要输出它在于 E 技能和大招，知道吧？所以说他不是，他不是很怕武器。但是如果我们峡谷做出来之后，那就不一样，我们打他很痛的。跑得有点快，我鸭儿。来拿增益。依云。宝杀，交闪的话杀他好像没什么意义。闪跟 AE，A 打不溜。我的发忍不了了。可以，队友这波很猛猛。出青龙刀，懂这个意思吧？这最简单的一个，最简单的了，不戳破败了吗？不一定，青龙刀和破败这两个可以去做选择，懂不懂？并不是说出了这个就不出那个，可以做选择。对面肉比较多的时候，我们就要出破败；对面肉不是那么肉的时候，我们就出这个青龙刀。能懂这个意思吧？并不是说，哎，出了就有青龙刀，就再也不出破败了。没有，不是了。先给这个蓝 buff。等会儿别打，我没来，我的妈耶！可以两个都出嘛？不建议。这边打起来了。先往后拉。不好路，不好路。对面打野死了，所以其实对面也动不了龙，问题不大。你是干嘛的呀？你直接是拿嘴巴对着我，我操！我这个人经受不了诱惑啊！我飞我，来，跪下！萌不萌？猛不猛？这就是武器的魅力 ，The weapon and the teacher， you know？ 不行，我没血了，小傻瓜！啊！我操！有点难受。Joker， 那个小品。Joker， 屏幕都戳出火星子了，感觉。我方获取了龙魂。他跑太快了，这个剑圣。不过并无所谓。我又回来了。严阵以待。Hello， what the fuck？ 敲你一鼓，你还来？哎呦，等一下吧，俩人的话直接上还是？有点危险，开 E A A A W A 一下就拉开，
手下对面剑圣 AW 想开一技能秀一，没有用到没关系，打到一开 AW 青龙之力再次出发，从这个位置一技能再进场 A 一下 ，A 一下 W 一下 A 一下 ，OK， 找准机会，从一个很隐秘的地方悄悄的用力一下就进去 ，A 一个 W。其实这一波我能全杀了，真的，这一波你们推慢一点，我全杀了。